感冒咳嗽怕传染，记好这杯白萝卜水。最近是流感的高发季节，很多感冒的朋友总感觉喉咙又干又痒，忍不住想咳嗽、流清鼻涕，还担心传染给家里人，在家都要戴着口罩。中医看来，这可能是风寒感冒了。那这杯白萝卜水你可要记好了。我们可以取生姜5片、红枣5克、枸杞1小把、白萝卜1小段切块煮水喝，能温肺止咳、生津止渴。每天喝1杯，适合外感风寒、咳嗽反复的朋友。你记住了吗？